Hello，大家好，就是我在这里很快乐，不管在哪里都很快乐。因为为什么不快乐呢？就没有不快乐的理由。所以呢，真要和别人比什么的时候呢，那就比快乐吧。但是快乐也没有什么比的呀。恬然自得吧。本身我是一个想法很多的人，也非常傲慢的人，是要得到快乐的时候呢，这些都要少一点才行。你走在这样的路上的时候，慢慢慢慢的时候都很快乐了。加油。